Hello，大家好啊，莎姐。我觉得香港电台真系要解散，即系做埋晒一啲咧，即系你斗紧政府钱，你又喺度搞搞震嗰啲嘢啦。咁佢好似讲到报道咁样样，其实有少少都系，我觉得系误导啦。咁佢个标题就话余德义喺区议会度解释若征用骏洋邨。議員堵塞出口，防暴警到場，咁就係大致上就係話咧，余德義咧就去到沙田區議會召開特別會議，就解釋政府徵用火炭、駿洋邨作檢疫中心嘅安排，咁就有一班議員咧就堵塞會議室個出口，就唔俾佢走啦，咁就有防暴喺出面啦，咁原定咧就4點鐘離開嘅余德義咧。就喺傍晚6點過啲咧，就接過請願信之後，就打算離開，但係就有班議員阻住晒啦，要求咧余德義咧見駿洋邨嘅準户主就話，會議外有數十人啊，會議室外有數十名市民手持標語示威，要求政府停止徵用駿洋邨作檢疫中心，好似好多啊，數十名啫喎，但係其實你睇清楚條數唔多嘅。第一，數十名市民，佢哋系咪真系駿洋邨准住户呢？如果佢系真系駿洋邨准住户嘅话，就系得数十人，咁即系话其他人系 OK 嘅，系咪咁讲啊？民主社会啊嘛，系嘛？咁另外一样嘢就系话，本身公屋就系属于政府嘅，政府点样样系唔轮到你管嘅？你唔系话我。guarantee 就要俾你嘅，你搞清楚几时上楼系政府决定嘅。难听啲讲句，你话系准上户啫，即系你拣，你可能拣唔啱个方向，你唔要咧，系嘛？吹啊！咁所以其实点为之准户主咧？即系话我就算派咗嗰度，你可能话啊低层我唔要，我想要高啲啊冇，咁啊下个先啦，咁都得噶。所以你一日未签嗰个定约。一日都可以改，咁所以嗱，所以其实我觉得系好有数字上嘅问题咯。佢讲到数十名好似好多，我计你100个嚟市民，第一佢哋未必系骏洋村嘅准住户，第二就算系又如何呢？一条村讲紧嘅最少3、5、7栋啦，系嘛？我计你得一栋啊，单栋式啦，但系我据我所知应该唔止嘅。因為佢話會揀遠離民居嗰一棟咧嚟做隔離嘅，咁所以就話應該係唔止一棟嘅。我計你得一棟啦，一棟大廈咧以公屋規格啦，我自己呢度就21個單位嘅，但係我知道係少嘅，因為如果正式公屋規格應該好似係30幾個單位，唉，唔好計，我真係計20個單位，計少嚟30層樓，好冇？即系话有600个单位，我计每个单位住2个人，都1200人啦。你谂下，如果我100个人除1200，100除1200，都系讲紧8% 啫。你点可以为咗8% 嘅人口而否决咧？系咪先？你系要揾到80% 准业主先讲啦，系咪先？你起碼揾唔到80%，你都起碼揾到50% 嘅準業主啊！更何況呢個數十名未必係100個人，可能30個人嘅啫喎，係嘛？同埋有機會嗰扎唔係準業主添啊，關佢叉事係咪先？所以我覺得呢啲咧係根本就係呃，即係呃大家咯。幾十名嗰啲市民有咩屁用啊？係咪先冇用噶？即係我係咁依計啊！都系讲紧8%，仲系顶晒磅，系顶晒磅啊！如果我呢度咧，我讲紧36楼添啊，有36楼，我呢度就21个单位，但我知道我有其他朋友住公屋咧，佢哋系讲30几个单位一层嘅，咁同埋有好多咧唔系2个人嘅，基本上单人一个人单位系好少噶啦，咁大部分都3人啦、4人嗰啲，你系讲紧几千人啊！一栋大厦几千人啊！你而家讲嘅系几十人嘅咋，个比例系更加少。咁你凭乜嘢去阻止人呢？
更何況那個業權不是你的，你沒有資格講任何嘢咯。不過這個世界就是這樣的，即如果政府可以跟他說 OK， 如果你們 OK 的話，我今年你都不用你交租，他們立刻點頭簽曬文件，立刻點頭告訴你，即但當然啦，到時就算簽訂幾個他都 會吵的啦。我成日都覺得這些區議員做些什麼呢？關他事嗎？第一，準住戶未是這個區的，所以是不關你事，即可以這樣說，應該那些準住戶是應該找立法局議員，不關你事，你是關係到民生而已，現在他都未是入住，那關你什麼事呢？所以我覺得真的很奇怪，這個政府真的很弱勢，我只能夠這樣說。還有我自己覺得啦，你區區都不讓他做隔離，你這頭又說要隔離營，那頭又說、要那些什麼回由內地回來香港，那些香港人要隔離，你又不讓人整隔離營，你說什麼呢？那 OK， 那我是不是要推他們去真的好像那個什麼郵輪那樣推他們去海中心、公海中心隔離14日後才有給他們回來？但是這樣、你隔離你有醫護要有東西送，到時就輪到醫護說我不濟、要日日搭船過去那個郵船要照顧他，又要隔離又要剩，就到輪醫護不濟又說罷工了。即是牛鬼蛇神，什麼都你講曬啦，即是講的時候用一點點腦，即是起碼你覺得是串連到先啦，不要經常自己提出的意見又自己收不到科這樣。你們根本上說是一 team 人來的，不過呢你們就是要特意整到一些東西，但政府做不到，這樣又不行，那樣又不行，等到政府呢就搞到一頭焦頭爛額，那你們就很開心了。即如果真的有病人有超級病帶菌者的話，你不讓政府徵用你這些地方來做隔離了，真的有超級帶菌者的話，淘大花園事件第二這樣在不知某一個屋苑爆發，那你怎樣呢？你到時說政府不力，其實是你們做事咯，真的你們做足很多事咯。所以 我覺得大家有時候不要就是这样为反而反咯，也都不要被人利用咯，即希望你们即多些跟身边的人分享隔离营是必须，如果不是就真的在社区里爆发。但是隔离营我们总不能送去孤岛啊，去海上中心，因为他们都需要人照顾，他们都需要有食物，要有人煮給他吃，要有人照顧他，或者檢查他們是否有爆發。因為隔離營主要目標就是觀察嘛，他可能不會發燒不會成的，可能完全沒有事的，但如果一有個一發的話你就要咳嘛，所以隔離營不可以太密集的，即可能殺者一個單位可能只是住一至兩個人的，即不可能住多個密集，可能不可以縮一隔床四個人就不行的，因為隔離營的目標就是觀察嘛，而且如果萬一有一個中招的，如果你一個房屋住五六個人，那你五六個人都中了招咯，所以通常都是可能一個單位住一個至兩個這樣的。所以大家將心比己啦，如果你自己都覺得他們做得過分的，你們去撐，即是你們去撐政府咯，即不要被班人在那裡搞事咯。即雖然你說7/21這件事件，但我覺得我自己啦是不對的，打人是不對的，但我自己覺得我都想打他們啦，即我如果我自己是那裡當地居民的話，我都想拿支棍來吐他們的黑衣人，真的老老實實，平時我都想找支棍來吐他們。所以我又覺得你清楚告訴我打人是不對，
但係感情上我就覺得 good job。所以希望大家都即係我唔係鼓吹暴力啊，但係即係個感情上係真係 OK 嘛。咁所以如果大家都覺得呢挺人係唔得唔啱嘅，咁大家都可能以俾多啲聲音俾嗰啲議員知，其實我哋 OK 嘅，你唔好過嚟搞家陣。OK， 咁今次就講到呢度啦，好啦，拜拜。